都是你的嫂子跟西门庆两个人，把你哥哥杀了，不关我的事儿啊，不关呐！哎呦呦！你呢？我只不过跟他们吃了一顿酒。哎呦呦！淫妇，别猖狂！等我拿了口供，我一定挖出你的心肝，看看到底是还是白。 都是那个淫妇干的好事儿，跟我没有关系啊！老猪狗，你真当我是三岁小孩吗？啊！哎呦！淫妇。 子乔子林暗出去，先留不住。你让你这样子，不是贪便宜你了？淫妇，不错，我就是殿下第一淫妇。 别杀我！别杀我！别杀我！杀了！都先糟了我武松的手！抓！我说！那天你嫂子开窗户。